那就可以了，没问题的。然后在这里面太极了，芯片。就不到这儿，来看吗？我这边要看啊。这是不讲价的，人家家都不讲价了啊。不能吃了，100加的。来，谢谢啊。怎么没看见他吹呢？马上吹，没看到。它一等出那管儿来，咱等凉了它才能吹呢。要不跟我继续吃？吹已经吹完了。什么东西？哦，马。呀，真好看。多少钱一个？上面有。杂志啊。妈妈，怎么花？你都会了，好厉害，好厉害！哎呀，好乖啊！可以的，你换什么牛肉找不到吗？别小朋友别撞了，要把那个腿撞掉喽。妈妈，我爱洗蚊香。
小朋友。妹妹你好乖呀。这样好。这儿呢，这儿呢。龙也会像蛇一样大。不知道。龙就输。这个好像不理好了。好了，来吧，吃一下，你们多少？现在在装眼睛。哦，这是嘴里的珠子。现在是嘴里有一个珠子在上撒呀，红的。眼睛和龙须也是红的，它在上撒。好了，好了。别多别多。就是那个跑山了，就吹那个猪嘛。老火。哇塞！我觉得好棒啊！这个好干嘛嘛？在唐高山他们来经历的。我姐了妈妈。你们你站下去嘛，站下去我拿给你。怎么了？来，拿好哈。别捏它，不捏它。哎呀。
咱们小时候还有推子啥的，你以后自点钱那妹妹真是。这个是什么东西啊？看你吹。要看，吹的过程很神奇的，要仔细看啊。看啊，怎么就能什么时候才吹起来了？我这边哇，西北吹啊。不是你先捏一个暖气。看怎么吹啊？仔细看啊，小朋友，吹的过程很神奇的啊。开始吹了吗？还没有。好。我是空心儿。哇！老，造型，看吹了，吹起来了。能不能自然一点？就叫一给他视频，我小视频没得事。到这里坐了，等会。很危险啊！你去哪儿啊？来这儿，别动那个。看看你的大佬。那就是大福啊。